汪雄莹呀，现在要换牙了，准备换成恒齿，也表示她要慢慢脱离全母乳的生活。干嘛每天镜头一直跟？是狗仔哈。不过今天有八卦要爆料啊，看到没？我要换牙了。卖唱卖唱，还想睡保育员就来偷看新的小白牙。啊，遮脸呐，遮眼睛啊，来。又遮又挡也没用，一群人架住七个多月大的我，准备换牙齿，这可是大事一桩。长一颗，这边本是小舅子一颗，现在变两颗。哎，这边帮我录一下。有，正在录。啊，前面又长一颗，这里也长一颗。还记得出生78天，当时小白牙包才刚要冒出头，到去年10月长好24颗乳齿，一直想学妈妈啃竹啃萝卜，但小小乳齿咬不动，只能抱着竹子卖萌滚个不停。嘿嘿，妈妈没注意，趁机躲角落练习，可惜还是只能咬心酸。总算老布良心发现，伸个大懒腰，终于肯来喂奶了。靠人不如靠自己，准备换牙，42颗恒齿长齐，就等着咬遍大江南北，脱离只有奶喝的日子。不过长大也有长大的困扰。水盆君，是你变小还是我变胖？屁股塞不进去了呢。想当初我俩不分离，连妈妈远远都拆散不了我们。没想到肥屁屁如今成了大障碍，只好去跟保育员哥哥告状，快点帮我把水盆君变大啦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